咳嗽有痰带血怎么回事？如闻医生特邀专家任辉，西安交通大学第一附属医院呼吸与危重症医学科主治医师。咳嗽痰里带血，这是呼吸科门诊比较常见的临床症状。那么我们通常呢，专业上把它叫做卡血，分为了痰中带血，还有较多的卡血，甚至是大卡血。那么这个是一个非常危险的一个临床信号。常见的疾病包括了肺结核、支气管扩张，甚至是肺部的恶性肿瘤，也就是支气管肺癌。所以当您一旦出现了痰中带血或者是较多的卡血的时候，一定要到医院来进行下一步非常详细的检查。那么我们做到早诊断、早治疗。当然了，朋友们也要特别注意，有些患者可能是牙龈的出血，比如说牙结石会导致牙龈出血，甚至可能是局部咽喉一些小的毛细血管的出血。那么这些情况的话呢，也是需要我们进行鉴别的，也不要太过于紧张。